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呢，要先带你来看历经四年整修，基隆沙湾历史文化园区将在国庆连假的第一天10月9号正式启用，展现基隆市政府对历史文化的重视及努力。基隆市文化局方面也将举办长达一个多月的系列活动，包括了基隆杰出团队及金曲得主等表演，还有基隆新乐园的周末市集与文化体验，欢迎大家一起来见证基隆的文化华丽。十三乐团精彩的表演为这场记者会揭开序幕。经过四年的整修，大基隆历史场景再现整合计划中的沙湾历史文化园区将在十月九号国庆连假正式启用。从2018年代拆代建中兵营区打开太平轮纪念碑，2020年校官眷舍及要塞司令官邸修建完成，到由公车处改建的园区服务核心动工。基隆市长林佑昌表示，大基隆历史场景整合再现计划具有两大意义，第一是由地方政府发起变成全国性的文化历史政策，第二则是翻转过去文化部门在政府机关相对弱势的地位。在大基隆历史场景里面是由文化局来作为主导的一个单位，并且整合包括交通、都发以及公务其他相关的局处，也就是这是一个以文化跟历史为核心主轴以及价值观所推展的一个计划，那进而改变了整个都市的一个环境，也让整个都市的一个内涵跟深度，那在这个计划里面得到彻底的一个改变跟翻转。所以大沙湾历史园区的一个呈现不只是一个空间的呈现，其实更体现了这个城市在整个都市规划上的一个价值观以及进步性。我相信这一点在全台湾其他的城市里面是看不到的。基隆市文化局长陈进平强调，沙湾历史文化园区在地上保留了大沙湾石为遗构，地下考古挖掘更发现最早可溯及4000年前新石器时代轮乳文化的陶器遗留，填补这一处全台第一座海水浴场在史前文化发展的历史空白。沙湾历史园区大家可以看到，它大概是从过去大基隆社，也就是原住民巴塞族开始，一直到现在，它历经的年代大概有3000-4000年的一个累积。那我想过去一段时间我们非常认真的在做文化的一个治理跟文化的一个展现，我想我那个沙湾园区就是这几年来我们在大基隆历史场景所努力的一个最佳的成果。配合园区启用，文化局将举办一系列活动，包括国庆连假将有基隆杰出团队带来9场次表演，10月15号到10月17号及10月22号到10月24号则有包含金曲奖得主的音乐会，10月29号到10月31号及11月5号到11月7号登场的基隆新乐园周末市集，其中当天还将有来台访问的法国参院出席，一起见证基隆展现的文化力。沙湾历史文化园区国庆启动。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由工研院与民间企业共同研发的一款自驾车，在海洋科技博物馆首度亮相。这款自驾车不管是车体、电脑或是 AI 感知软体系统等，都是国人研发的。在10月8号到11号国庆期间，在海科馆潮境公园提供民众免费的试乘与体验。没人操控方向盘，自己会转动，车子也跟着前进。过去在电影才会出现的画面竟然真实上演。这是由工业技术研究院与民间企业共同研发的自驾车。工研院资通所副所长，同时也是计划主持人的郑胜庆表示，工研院历经4年多耗资数亿元研发了自驾感知技术软体，运用在民间企业生产的电动车上，不管是车体、电脑还是感知软体系统，全部都是 MIT。今天给大家看的就是说这些的主要是感知的这个部分是我们工研院的同仁来做研发，这全部都是自行的研发。那事实上电脑我刚才也讲过，有林华主要他原来是在做工业电脑的厂商，
那现在他把它放到这个车上，他也要开始改成车用的电脑。那以后就是整个车子，事实上大家可以看到，大部分就是几乎是国产的东西。工研院专案经理李世辉进一步表示，这辆自驾车设有雷达、摄影机等设备，具有感知及辨识能力，遇到人车等障碍物会主动停车及绕行。由于台湾通行场域相对复杂，因此只要更新软体资料就可以输出海外。这个车上有五个功能，其中第一个是直线运行、固定场域运绕行这样，然后再来就是 stop and go。 所谓 stop and go 就是遇到障碍物的时候，就是你会停止，然后等障碍物移除之后你才会继续运行。然后再来就是路边如果有停车临停的车辆，它也会绕行，或者是有人滑手机没有注意到道路的来车，那这架车也会停止，等这个人离开了现场之后才会继续运行。对，然后还有起步，就是刹车突然起步的部分也是在这个车上，这五个功能都已经有完整的可以展现。实际搭乘过后，海洋科技博物馆馆长陈淑芬也对这辆全由国人研发的自驾车赞不绝口。尤其是知道这个圆环，这个点对点的这个在聚焦的部分非常的和缓，所以不会有那种我们如果人工自己驾驶的时候也在一直在转啊，因为它这个已经设定好了，所以你就会发现在 circle 再绕这个圆的时候非常非常的这个我们在讲的非常的平顺。为了展现国内电动车及自驾技术发展成果，从10月8号到10月11号的国庆连假期间，每天上午将在海科馆朝境公园提供民众免费试乘体验自驾车，想感受坐在无人驾驶车的民众可千万别错过。记者张启腾、纪勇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有活化石之称的后，在台湾本岛因为受栖息地影响逐渐消失，海科馆富裕有成哦。今年后的保育计划深入到全台21所国中小学校，让学生亲自照顾后宝宝。海科馆与金门水试验所合作，将这珍贵的海洋生物继续存在这地球上。一颗颗晶莹剔透、圆滚滚的半透明小球堆叠在碎贝壳上，里头还有不停的翻滚、还没有孵化的宝宝，模样古怪又可爱。好神奇哦！这种东西怎么可以活这么久？然后我很希望，就是因为现在做富裕嘛，就是很希望以后可以看到更多。能够直接看到后的鱼宝宝，游客好开心。但这个生物已经在地球4亿多年，只是在台湾却面临生存的危机。基隆海科馆着手进行复育，会进到就是我们能够很成功的在做人工繁殖，把它的幼苗的数量扩大。然后现在最主要是我那个它的困难点是我们放完之后我们没办法做追踪，所以我们一般上我们都希望说我们能够养到比较稍微大一点，比如说它可能两年三年之后再去做复育，让它对于那个天敌的抵抗力会比较强。后又有另一种称呼，叫做活化石。基隆海科馆与金门水试所合作，深入校园，让学生参与后软孵化。它的尤其它的血液，因为它的甲壳类一般来说都是血清素，它的血是蓝色，然后的血呢，对于细菌还有一些毒素的敏感度非常的高，所以它可以对于人类的血液的。人类的或者是身体被病菌破坏，它就会侦测，还有一些比如说疫苗啦，或者是药物的毒素反应，用它来作为侦测机是非常好用而且灵敏的，所以它的血液的价值非常的高。具有高价值的后，过去在基隆曾经有大量的后族群繁衍，但随着沿岸的栖地消失，潮间带的污染和破坏，如今几乎从台湾本岛绝迹。海科馆今年收购了野生的成后，只剩下6尾，希望透过复育计划，让这个活化石别在地球上消失。记者黄少明、纪勇报道。再带你来看110年的基隆市市长杯3对3篮球赛来喽！10月16号将在基隆市暖暖运动公园篮球场正式开打，即日起开放报名，一起来关心。今年东京奥运新增的比赛项目3对3篮球赛事，吸引了广大的篮球爱好者关注。
而立法委员蔡适应这一次担任了基隆市体育会篮球委员会的主任委员，积极的跟市政府合作，大力来推动基隆在地篮球运动。适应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能够来接任基隆市篮球委员会的主委。那这也是适应接任篮球委员会主委之后，我跟我的副主委张浩瀚议员、志伟议员跟李敏欣议员，我们联合举办的新的一个大型的活动。这也是疫情解封后第一个基隆篮球的盛事，是什么呢？就是110年市长杯的3-3篮球比赛。那这个是我们跟 FIBA 合作的一个计划案，我相信会引起大家的一个注目。我们的时间是10月16号早上6点，早上8点45分，星期六在这里举办吼。那这样的一个活动，就是在疫情过后，鼓励大家走出户外。那对篮球有兴趣的好朋友都一起。那现场参与的过程当中，我们会送这件衣服，我今天穿在身上这件衣服吼，就是 FIBA 给狼婴儿的衣服。那尤其是取得8强的队伍，未来会做电视实况转播。我相信整个的活动、整个的运动的赛事会非常的精彩，也欢迎大家报名以及来现场为你喜欢的球队来加油。3-3篮球赛，欢迎你来参加。另外值得一提的是，立委蔡适应第10次获选了公都盟评选的优秀立委，他特别要感谢基隆市民的支持，让他能够为基隆不断的打拼。公都盟的评鉴分2个，一个叫做基本量化指标，跟一个叫就是评鉴嘛，至少一个立法委员该做事该做，就是你要有质询，要有相关的议案提出。那适应在这个部分不敢放松，所以其实很多人问我说，适应啊，你每天大概都几点出门？我大概都6点多就从基隆出发，跟我们基隆的所有上班族一样，一大早就到台北去了，然后到开完会，然后相关活动结束之后再回来基隆参加其他相关的地方的会刊行程等等。那当然6日还有许多的活动，那我想这些东西其实就是为了感谢市民给适应的支持。一个立法委员不是只是一个官职而已，它其实是一个服务的机会。那我很珍惜，那我也希望市民能够看到我们的努力，也感谢大家继续给我们支持。记者黄日升采访报道。八斗高中首创前进教室，最酷的是以原民班文化实验场域主打的第一栋建筑，以老祖先的智慧为主轴，一块来看祖灵祝福的上梁仪式。慎重的祷告祈福，最后上梁。全国唯一由地方耆老与大学端共同开办的原民实验课程建筑课，就在基隆八斗高中。每一次的课程并没有特定的教学模式，而是学生从劳动中学习建筑技巧，进而培养生活态度，建立起团队合作的精神，同时传承阿美族的建筑功法。这个情境教室未来也是我们原民上课的很重要场所，所以透过这个建筑让原民的生活的一些情境能够呈现出来，我想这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开始。那上梁仪式也邀请到我们地方上的耆老来主持，非常棒的一个仪式。由地方耆老与中原大学原住民专班的支援，共同带领实验学生从就地取材开始进行搭建工程，从削整树皮、烟熏木头、制作木桩、上山采竹篱。今年4月，八堵山庄的赖金生耆老也加入建筑课程团队，一同测量土地及搭建立柱。我很期待这个情境教室，因为我想体验这个传统家屋。我们过去也叫它叫做一个打落案，甚至是叫做一个石鼓，这个就是取自于大自然这样的一个智慧，让它建立起来的。在都会区里面，虽然是出生在这里，都能够去了解，深入的体验我们原住民的生活技能跟学习生活智慧。台湾有700多个部落，还有很多原乡的地方。那我们现在在大学里面教书，又发现其实非常难教，因为大家在国高中阶段的那个整个从生活教育所产生的知识，通通都断掉。高中在世界各国的先进国家里面，都是代表成为一个真正的人。好，这阿米斯的话叫做萨卡拉丹道，要变成真正的一个人。所以有机会的话，我们应该要来共同推动原民教育在基隆往前进一步的可能性。所以这段时间我们在议会，像我和陈建明议员，我们都会非常非常关注原民专班后续的走向。我们大概也都会知道八斗高中下一个阶段在面对市立高中整并的问题的时候，原民专班到底怎么办。所以我们都已经很清楚的在市议会里面大声疾呼，
基隆市需要的是一个全台湾第一个原住民实验教育学校，这件事情到底有没有可能在基隆可以促成？再加上刚刚陈议员所说的，这样子的实验学校需不需要有一个宿舍呢？当然。所以从校地乃至到各式各样的实验教育计划，乃至于到教育资金的筹备，这几件事情它都必须要透过跟地方政府我们极力来呼吁跟推动。所以要麻烦各位我们在座的巴基巴伊萨里嘎嘎还有我们的同学们一起关注这件事情。我们不是只有是一个教育的接受者，我们同时也是一个原住民教育的推动者。力量仪式圆满落幕，也是八斗高中原民班正式跨出的第一步。接下来会尽快建造完工，并着手进行第二期的织布工坊，以及第三期的木造两层楼多功能教室。期待孩子们传承耆老们的文化技能思维，打造民族精神的场域，让亲师生感受到原民课程部落化的魅力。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慈云寺药师佛殿历经两年策划，开光启用。药师佛大殿内设有神佛尊像、壁笃、木刻结王等，恢弘庄严。不少信徒专程前来点药师佛灯，祈求身体健康、消灾延寿。欢迎民众来慈云寺药师佛殿参拜，感受法喜。唉，想工作却跟不上现代科技。为了协助银发族就业，政府提供职训与津贴补助，各区里办公处也定期举办征才活动，欢迎市民朋友多加利用。老翁老，各位伯托到哦。民国1997年才开始启用的慈云寺大悲殿中，供奉由中国名师许习瑜精心雕刻的千手千眼观音菩萨。千手千眼观音菩萨为一尊四面佛祖，雕工极为精细。信众参拜完大雄宝殿后，不妨进到大悲殿一窥四面千手观音菩萨的独特样貌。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基隆市和平岛每到假日总是吸引了大批人潮及车潮，造成交通拥塞与停车位一位难求的问题。当地里长在中正区市长基层访视座谈会中，就呼吁基隆市政府要尽速提出改善方案。一块来关心。拥有正滨渔港色彩屋、阿根纳造船厂及和平岛公园等景点的和平岛地区，已经成为基隆最夯的观光区之一。不过原本道路就很狭窄，加上两处免费停车空间都因为考古作业而取消。社寮里长范永祥反映，日前的中秋连假四天有三天出现大塞车，居民苦不堪言，呼吁基隆市政府紧速提出配套措施，改善交通及停车问题。中秋节就有四天，我们在这里上班，但人看第四天没看，长嘛是这个出去就无法多出去，为什么这样呢？和县里长苏来成则建议基隆市政府将和一路42巷这一处空地暂时提供和平岛里民停车，地方愿意负责管理。
对此，交通处方面证实，河一路考古现场文化局已经完成挖掘回填作业，并在9月9号将这处土地移交回交通处，交通处正规划后续运用方式。把土地交给交通处，那我们现在正在针对里面的场地做勘察，那里面发现可能还有一些设施要在做一些可能要做一些配套措施啊，所以这个部分后续希望开放给民停车部分，那我们后续我们再规划完，因为可能还是要后续回管。至于平一路诸圣教堂遗址，则正进行紧急维护工程。基隆市长林佑昌也请社寮里范里长向居民说明有需求，所以这部分就拜托里长这边来帮忙。那里面我知道好像还有11部的车子嘛，那因为动工在即，也拜托里长这边帮忙一下。林佑昌也透露，基隆市政府与港务公司方面已经提出港区线重划案。目前全案将由交通部送到国发会审议，希望解除上港法制约，让八尺门一带能重新规划再利用，发展招商的可能性。我现在已经跟港公司也谈好了，港区线就是基隆港的港区线的重划，现在要把八尺门跟这边渔港这边以前是在港区线内，就必须受到上港法的一个管制。现在已经报到交通部，交通部现在应该是要报国发会，报行政院，要把基隆港的港区线做调整，调整完之后，我们那一边才不会，但被秋门那家，还有包括正平渔港，才不会受到上港法的一个制约，一而回归到这个渔港法，或者回归到其他的法制，就因为上港法是一个特别法，限制很多。那这样子，未来维先坪码头这边，像你讲的，做一个重新的规划跟再利用招商，这样子才有可行性。另外，有关沙子里活动中心屋顶长期漏水、钢筋外漏等问题，中正区公所方面回应，最快半个月内就可以成立预算发包施作。正滨渔港设财务观景平台栏杆松动主管的产业发展处方面也表示，将动工进行改善，以维护游客安全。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市议员李敏勋牵线下，本身是暖暖高中及暖江国小毕业的雨伞批发商杨胜选，分别各制赠了180支雨伞回馈给两间母校。彩色雨伞朵朵开，代表暖中收下校友杨胜选送的雨伞。身为杨胜选就读暖暖高中国中部时的老师，今年个别荣获基隆市教哲奖的现任暖暖高中学务主任张家珍老师和陈怡如老师，很开心校友杨胜选的爱心可以造福暖中的学弟妹们。我们基隆是一个多雨的，尤其是我们这个地方真的常常下雨，那有时候同学真的忘记带伞或伞突然坏掉了，所以这一次捐了180支的雨伞给我们学校，我们真的觉得非常的高兴。然后也谢谢敏勋议员，然后跟我们的胜选同学今天特地送伞过来，谢谢。基隆市不但多雨，山坡地也多，因此下雨天上下学时特别辛苦。在基隆市议员李敏勋牵线下，本身是暖暖高中以及暖江国小毕业的雨伞批发商杨胜选，分别各致赠180支雨伞回馈给这两间母校，作为爱心雨伞提供给学校师生们使用。我以前在读书的时候，基隆这边常下雨，然后常常忘记带伞或伞坏掉都要淋雨回家，然后就想说捐个伞，然后让学弟妹不要再发生这样的状况，然后就做个爱心这样。对，因为本身自己有伞业，然后就捐赠一下。对，以前那个在读书的时候，因为暖中要爬山，那你如果真的遇到下雨天没带伞，真的会是整个落汤鸡的回家，那可能会感冒或者说整个身体不适。那所以说在这个胜选这边来牵线之下，然后捐了180支的伞给我们暖暖高中，那希望让这些学弟妹在突然真的忘记带伞或者说伞坏掉的时候可以来做一个使用，那一起来做这个公益跟爱心，我们非常感谢。而收到雨伞的暖江国小校长曾素华同样非常感谢杨胜选和林敏勋的爱心。爱心伞主要是工作我们的辛苦的导护志工，还有我们学校的导护老师啊，甚至是我们小朋友临时假设是忘记带雨伞，但是发生下雨的状况的时候，我们会给予借用，并且列册管理。这个真的是对学校的需求有非常大的注意，真的再次表达感谢之意。林敏勋也表示，进入秋冬季节，基隆会更常下雨，也希望雨伞同时可以让站在路口负责小朋友过马路安全的暖江国小导护老师和志工们，
能够拿来遮蔽风雨，减少被雨淋湿的不方便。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 96.9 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王子，你别乱点啊，应该是骗个资的钓鱼网站。怎么可能？上面的图片没错啊。有这种活动都是官方发布讯息。你看这个账号旁边并没有通过认证的绿色、蓝色盾牌，粉丝页也没有官方认证的蓝勾勾。啊，我已经加入了，怎么办？你先检举并封锁这个假账号，然后赶快更新你的密码。这么严重哦！下次不管是看到简讯、email 或是网站连结，不要随便点选。对于询问个人资料的信件，要提高警觉，切勿因贪小便宜点选好康连结。定期检查网络交易记录及更新网站密码，才不会落入诈骗圈套里面。好康连结别乱点，保护个资财安全。